这个是专业调法，上手。王贝贝，干嘛？没事。洋葱应该带。可以，合格。可以参加 party。谢谢哦，我今天这么久要不很不生活是不是？哈哈哈哈哈！不灵不灵哈！我今天很不生活。我要做西红柿炒鸡蛋。你是不是又是昨天晚上的水啊？啊？什么？哦，对，我那个盖子打不开嘞。是我拧太紧了，怪我。不是，是上面那个。这个吗？对啊。对不起，智商牙齿。哎，我给你做烫一点的啊，外面冷。好。哎，这个桌其实应该收拾一下。我来，大厨，我给你把它清空。烫啊！烫完了，我先喝常温的。嗯，这个可以喝吧？可以。邀请他，这个邀请我干嘛？洗碗。邀请你今晚洗最后一次碗。别了吧。丑吗？你看看。啊。黑豆酥，不戴帽子，没戴帽子。我也弄完了。你帽子呢？我洗头，你不让我洗头吗？我好好洗，那么快，我洗头了。你这样那个已经说怎么下午不洗头？他今天好用力啊！哎呦，怎么弄起来了？要不再打？来啊！别打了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，别打了！你打可以，你打可以，你不要赌刷碗了。